你可以单买一个刷刷球，然后让你的 CSN 的欧资是可以做一个升级，好不好？所以呢，假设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有当年的 CSN 欧资的话，只要买这个就好，好不好？好嘞，各位，欧资10周年再版喽，各位，开警房崩塌，好吗？基本上，如果你们这一次有想要购买 Kamen Rider 欧子的一个10周年版本的话，就看这一次了，好不好？这个话就算是今早公开的一个讯息啊，算是非常新，所以我就立即带给大家。我相信一定有人想要买欧子的 CSN 啊，所以呢，在这话我给大家一些价格上的心理建设，跟大概这一次会搭载什么内容，再加上如果你之前有买了欧资的一个 CSN 的话也没关系，好不好？这一次官方超级无敌贴心啊，不错。但是10周年会复刻 CSN， 我觉得算是蛮合理的，因为毕竟万代这几年虽然说很多都是魂线，但是很多都会变相再版啊，毕竟人家要赚钱嘛。又加上这次卡梅拉50周年，所以呢，很多东西会再版是非常合理，好不好？哇，有没有这个全新的一个彩虹鸟帘呐？这一次的话，它公开了3个项目，非常重要啊。第一个话是我们 CSN 的欧资完全套组10周年啊，这个话基本上就是第二个项目的话，就像是我们的欧资驱动器啊，然后10周年版本。这两个我先跟大家讲一下，这两个基本上应该是跟往年的是差不多的，就是之前的 CSN 应该是差不多的，顶多就有可能是这个第二个项目可能再多新增几个硬币啦，可能啦。但是第一个的话，我觉得应该是没有变，好不好？因为欧资在剧中就这么多，然后再加上旧版的欧资，基本上收入的已经算是非常完全了，老实讲。所以呢，基本上这两个套组啊，我个人觉得内容应该是不会动的，有啊，顶多就是会动那个它的包装，这个见仁见智啊。我应该是会买，因为为了包装，我应该会再买一个基础组啦，完全组应该不会。为了包装，我还是会拼啊，毕竟之前那两个 DX 4000多我都买了，这个 CSM 价格应该不算什么吧，对不对？然后呢，这两个东西的话，等一下我们再多提一下，就是给大家看内容物。重点是这个东西是我们的刷刷球10周年版本。假设如果你跟我一样，就是当年就有买 CSN 的一个欧资的话，那没有关系，好不好？就是说官方说，这一次我们虽然推出了10周年版本，但是严格说起来不算是完全的2.0，因为基本上我们升级的地方只有刷刷球，所以呢，你可以单买一个刷刷球，然后让你的 CSN 的欧资是可以做一个升级，好不好？所以呢，假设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有当年的 CSN 欧资的话，只要买这个就好，好不好？我个人觉得官方这次真的是蛮贴心的，就是假设你什么都没有买过，那你可以买这个版本啊。如果假设你跟我一样，就是当年有收的话，你可以买下面这个版本啊。如果你都很富有的话，你可以3个版本都买，好不好？我是有点想这样做啦，只是这样做的价格会有点突破天际啊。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次欧资的东西啊，因为呢这两个东西必买啊，一定是必买，一个是 DVD 版，一个是 BD 版啊。然后呢，这个话算是我们全新的一个不死鸟回转盾啊，就是由我们这个全新的版本跟初始版本全部都搭载，然后并且还有大 S 3枚。CSN 欧资 CSN 10周年完全版啊，然后 CSN 欧资10周年啊，然后 CSN 刷刷球10周年啊，这3个都是可以联动我们这个道具，好不好？所以呢，基本上就是为了这个东西而出的但这边也知道一个点，就是说呢，这个10周年版本里面包含的刷刷球就是10周年的刷刷球啊，并不是旧版的哦。所以呢，这算是我们现在目前已知的一个情报。然后我们回到上面这边啊，看这边到底收入什么东西啊，稍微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说这边联动机构啊，还有这个握把大小做个更正，手把这边也做个更正。然后呢，这3枚全新的敌人的硬币，然后呢，再是完全新规造型，对，就是这个全新的。再是第二个，我们原本的不死鸟回转盾啊，还有收入2个东西，我跟大家说明一下，最终回那个嘛，这应该大家很熟悉的啦。然后呢，第二个这个东西基本上就是第一次从他胸口这边跑出我们不死鸟回转盾的音效是有收入的。因为呢，我记得到中后段的时候呢，这个不死鸟回转都是直接出现在手上的第一开始刚登场时有一个特殊音效，它也补给你，好不好？很棒。虽然有点贵，但是我觉得它蛮值得，该有的东西全部都给你了。所以呢，这次这个套组啊，基本上也是必买啦。如果你真的是欧资铁粉的话，一定要买了。只是欧资的10周年完全套组应该是不会有这3枚，我跟大家做补充哦。如果假设你要真正发挥你10周年套组的话，那应该就是一定要买这个套组，好不好？玩这3个音效啊，这个刚更新的就是 CSN 欧资的一个说明文啊，24号时会有详细的图，我们会再帮大家再做一次讲解，对吧？光这边就有讲啊，大家都讲说再犯的声音非常高，所以他们就变相再版一下，就是换包装，然后呢再加一点点新东西进去，然后这样卖给你啊。虽然他们并不是2.0啊，我个人觉得这不算2.0啊，因为它只是某部分做一个升级而已，所以呢，但是基本上升级的部分也是我们刷刷球，好不好？所以呢，也算是蛮重要的一个升级啊。严格说起来，也可以算是 1.8 版吧，我个人觉得啊，那差0.2就是腰带部分没有办法再升级啊。然后呢，他们这一次的3个商品嘛，第一个话是
是我们欧兹10周年完全组嘛，这个完全组的话，基本上应该是跟我们之前2017年、18年发售那完全版应该是一样的，就是说搭载的硬币啊、数量啊，应该都是完全一样的。因为毕竟欧兹就那些形态啦，所以呢，应该是不会再新增了，好不好？再来就是说这个基础版的一个部分，基础版部分这边好像就有做跟动，就是说2017年、18年是附9枚嘛，所以呢，这一次的话应该是会再改动，可能再多个3枚的硬币数量，或者6枚这样子，等于给你多2个连组进行一个游玩啊。我个人觉得应该是多游戏面那个连组啊，所以我可能觉得这次的通常版里面应该是会包含那个连组吧，可能啊。然后呢，最后一个就是我们欧兹10周年的一个刷刷球啊，这个话基本上就是完全新规的一个东西，好不好？就是新增变声音效，然后新增游玩内容，然后可能还有新增 BGM 语音之类的，所以呢，这个话是绝对必买的一个东西啊。而且他最后还有讲说，可以与前作的东西进行一个联动。如果你有买2017、18年那个版本的话，基本上就是可以完美做联动，好不好？所以大家就不用担心了，你就各取所需啊，各取所需啊，他就全部推给你啊，不会因为你的腰带是1.0版本而掉价，只是你可能需要买 DLC，就是这样概念。然后呢，跟大家讲一下啊，他们这一次有备注一个点啊，就是说呢，因为他们这次有新增一些无微博的东西嘛，然后再加上人力成本开始增加，所以呢，这边有直接跟你讲啊，它的价格会上升。17年、18年那一套是1万多块，所以呢，今年的这个版本，我个人觉得应该会到11000到12000左右。所以呢，如果要买 CSN 版本的话，大家要有心理准备 ，OK 吗？哇，真的是 CSN 越来越贵的要求，但是很值啊，很值啊！这个我是非常非常推荐大家必买的。然后代理版会出，大家不用担心，一定会出。然后呢，再来就是我们刚才讲这个不死鸟回转盾嘛，就是最终回这个必杀技啊，这边就有1000胶带、万胶带，跟你讲说这边这一组是刷得到，但是你一定要买10周年版本。然后呢，这个东西也是必买，不然你玩不到，好不好？所以呢，基本上这一次10周年完全版本啊，这个也是要额外买的啊，所以大家不用想啊，不可能包含在里面啊。最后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当年推出的完整版内容啊，基本上就是一大堆的形态，哇，这真好帅啊！我好喜欢欧兹，我的天啊！然后呢，在这边搭载这些全新的形态啊，这样子。游戏里面的话是搭载这个，所以我个人觉得这个应该会包含在这一次的基础组里面吧，感觉啦。然后在这基础这些内容物啊，这些硬币，这样稍微给大家看一下，虾蟹一些灰版的啊。然后这下面都是新增的这个硬币，好吧，新造版的虾蟹些，这样子。然后收入的形态有没有基础、虫莲、猫莲、重力、鸟莲、水莲、恐龙，然后再是爬虫、魂莲、Tamashi 超级、恋爱、最终回的欧兹，然后呢再来是800年前的一个网啊，我个人觉得应该还会再新增一个剧场版的800年前啊，个人觉得。然后呢再来是这个未来骑士，基本上就是这些东西这样子。这样稍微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话我们大概3月份会帮大家做完全开箱吧，应该为期1个月的欧兹完全讲解。所以大家期待一下。再来就说这个话就像在这一次的10周年版应该会新增更多的语音跟 BGM， 我非常期待。OK， 差不多就是这样的概念，这样完全版稍微给大家看一下，这是当年发售的一个版本。好了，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欧兹10周年的一个快讯，这样稍微给大家一些概念，所以要买的话就赶快存钱吧。反正台湾应该是随时都可以预约到，不用担心啊，只是你要在期间内，所以大家好好存钱吧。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影片入选情报，在必须会下见，拜拜。